本该更忠于皇上，结果好，一个一个飞扬跋扈，谁都瞧不上，还偷偷摸摸地想给自己立个皇上。太宗皇帝说，谁给的胆子呀？三国归三国，可不是大清朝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咱好歹学聪明点儿。要是还想着本朝也出个袁绍、出个董卓什么的，那才是想瞎了心。哎呀，老祖宗，您看您这人